老板过来回鱼。好的。来。哎呀，不多不少，按条算还是按斤算？你们这里？我们这里一般这种鱼呢，按分算。按分算。太小的可怜了。啊，这是能换多少分钱吗？我以为你们是按条回呢，按斤还是按怎么样嘛？我钓了，从早上钓到现在啊，现在已经下午的5点了，你们都下班了，那我就是在4条，你们看一下能给点吧？给点就给点吧。你要多少？讨价还价可以吗？我不管你给我多少我就要多少，真的，那秤都拿过来了哦，你们是按斤的是吗？对呀。那连盆一起拿走吧，连锅一起带走算得了。那太残忍了嘛，留着你下次用嘛。哎呀，我的泡面都带过来了，一个螺蛳粉，一个河粉，我都带过来。我的中午饭都在这里煮了，我就舍不得离开这个塘子，到现在没钓到一条大的，你怎么搞？再玩一会儿啊！再玩一会儿，再玩会。对，鱼料我鱼料开了一包又一包，开了一包又一包啊！这什么所谓的大师钓的鱼料？你看我买了一包10几块钱。一点用都没有，那些什么邓刚的，你出来跟我说一下，到底你是骗人还是咋的？你有本事拍视频的时候，你就连着拍，不要剪辑，好吗？你拍4个小时，我就看4个小时，我就到底看你钓多少鱼。要么你下次你去钓哪个鱼塘的鱼，你叫我一起在旁边陪你看，好吗？这些大师，鱼料啊，一包一包又一包的买，鱼都没钓到，我靠，气死个人！我就想好好问一下这些钓鱼大师，真的什么邓刚啊，什么刘志强什么的啊，你们钓鱼是怎么钓的？我就想问一下，你们用的东西、推荐的东西我全买了，这些玩意儿我全买了。鱼竿我从几十块钱、100多、200多到1000多我都买了啊。到底是我钓不了鱼还是怎么样？我今天就这一根鱼竿我就放这里，全部是放了1个下午的玉米啊，打了一大盆，就钓了一下午的玉米，没有上过一口啊，点都不舔一下。我想问一下你们，到底是我不会钓鱼呢，还是你们教不会？你们每个视频我都点赞啊，然后我都收藏起来，慢慢的研究，慢慢的看啊，都是从你们那个视频里面学的钓鱼。现在我学会了不是学会了我学了钓鱼之后，我连工作也不干了啊，然后班也不去上了。你们呢，每天钓鱼能回鱼还能挣钱，我也想走你们这条道路，但是呢，我已经好几天没去上班了啊，现在也没有工作了，我就天天就是在这里钓鱼。我想请教一下你们是怎么钓的啊？还是说你们钓鱼的时候呢是一个镜头看浮标啊，点进去，然后一个镜头切起来拉了鱼竿，完了之后呢就是10几斤、20斤的、30、50斤、100斤的啊。如果有本事的话，你就一个镜头到底，你拍6个小时，我看6个小时，行不行？我也好好学一下你们是怎么钓的，不要老是切来切去的那个视频，谁知道你是不是拿鱼挂上去，然后就这样扯起来的呢？啊，是不是兄弟们？你们给我说一下，到底是哪个环节出现问题了？现在隔空喊话那些大师，现在在云南的官渡区一个水库里面，叫阳关庄水库，这里钓到1斤30公斤以上的。奖励3千豆，40公斤以上的奖励5千豆，50公斤以上的奖励1万豆。有本事你过来拍，我就在旁边坐这里看着你拍。我就不相信你这么牛呢，一天天的啊！拍视频不要老是剪来剪去的，行不行？大家看一下我今天钓鱼的成本啊，来，首先我带了个锅啊，准备钓到鱼了，然后就在这里直接煎了吃锅带过来了，钓了4条小鱼。然后呢，今天我买了个鱼料啊，这个是1公斤的、2斤的，50块钱成本买了啊。然后呢，1盒蚯蚓10块钱买了啊。然后呢，1包烟也买了啊，水也买了。然后呢，鱼竿在这里摆着啊。今天还带了河粉过来啊，还没吃啊。现在天黑了，今天肚子饿了，准备煮啊。然后今天还带了1包螺蛳粉，螺蛳粉已经煮了啊，刚才在这里煮了，炉具什么都带了，鱼雾还没开，看到没有？鱼雾还没开啊，我已经。吃了一顿又一顿啊！现在就想着学他们钓鱼做专业，然后呢，每天晚上老板过来回鱼。刚才老板过来回鱼，他们是按斤的，不是按条的啊。如果按条的话，我4条可能能回1点钱回来，但是按斤的话，我这里都不到1两。我现在都不知道怎么办了啊！到底是继续钓鱼呢，还是要重新去厂里面打螺丝啊？那大师，你给我好好的听着啊，不要老是教别人钓鱼。啊，
你明天在那里钓，你告诉我，我飞过去，我就在你旁边看你钓，看你钓不钓得了。气死我了！我是做了从早上到现在，现在已经是下午的5点钟了啊。好了，不说了，生气，兄弟们，给我点个赞，给我们找一下那些大师过来评评理啊，到底是哪个环节出现问题了？你的东西推荐的东西我都买啊，但是从来就没钓到过像你那样子的那样鱼，我钓的全是一个手指，一个小手指都不到的鱼，你们钓的一拉上来就10几斤、2斤、20几斤、30几斤、100斤、50斤的，我那1斤的鱼我都没捞到过，搞不明白了。然后我总结一下，我今天的钓费是50块钱，买鱼料呢花了60、110啊，抽了一包烟25，那就是135，买了一个螺蛳粉一个河粉，那就是20，然后呢是155块钱的成本啊。今天如果说我不是看你们视频去钓鱼的话，我在厂里面打螺丝，这些东西都不用开支啊，厂里面包吃，然后我就抽个烟啊，喝个水，厂里面也有水啊。今天喝了3瓶水，今天就是我所有的开销了，就钓一天鱼开销就是150、160这个样子啊。你们的视频真的是我每个视频我都有点赞，都有关注，都有留言，你们的东西我都有买，但是我钓的鱼从来就没钓到过，不知道是哪个环节出现问题了，请我们这些大师给我指点指点，可以吗？兄弟们不说了，给我点个赞。